大家好，我是阿忠。今天接了一个客户的电话，客户说呢，家里的一个洗衣机，现在洗衣服呢是越洗越脏了，叫我过去呢帮他做一个清洗。我们现在准备出发，到客户家里面去看一下。经过关头了。对，他说是人，好。对。哦，你去哪呀？你是啊？来，特别好，我给你烘好了。上个楼这两个50块钱一房子。这个有点多大了。应该是行了。这地方子就到从来就手机师傅，我们这地方搞死了。好。下面是生锈了的，没办法，全部都洗干净了，和新的差不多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开始安装了。客户家里面2台洗衣机，我们就已经清洗完了。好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会。